许若瑄的这个婚姻历经了几次的一个风波啦，应该这样讲，危险。其实最大一个风波是嫁进去没多久之后，先生突然间爆出所谓破产的危机，而且欠债其实高达，有人讲60亿，有人说折合台币，有人讲55亿。然后那时候呢，其实大家就讲汇率了。对，汇率要看汇率，可是重点这个真的是2亿美金左右，对于我们一般人来讲，这个数字简直是天文数字，太庞大了。那时候大家就讲说，天哪，那徐若瑄该怎么办呢？徐若瑄为了这个生小孩啊，说她打了300多针的安胎针啊，然后138天没有洗澡啊，哦，长期躺在床上导致肌无力啊，这有多痛苦？哎 ，Melody， 其实。你知道她很漂亮，哦，那她是美国那个华富小姐第一名，哦，那进到台湾的演艺圈，那她说她大学毕业进来演艺圈也才24岁，2年她就被人家买单了，她就闪电结婚，嫁给这个富商吴玉琪。当时的媒体报道是说吴玉琪的身价有280亿啦，但后来当然有被讲说那个也包括他的姐夫啦，他的家族，哦，家族两百，对，家族啦，不是他个人，但是他是因为家人的介绍，所以就嫁给了这个大他15岁的，现在已经是前夫了，对，所以他自己也有讲嘛，就是他们在所有的部分理念呐，哈，还有就是说教育啦，哈，还有这个整个家庭的核心，都完全就是已经不符啦。就是我跟我先生已经没有办法有这些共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徐若瑄哦，徐若瑄也结束了9年的婚姻。她说，因为啊，她发表声明说，我们尽了最大的努力，还是克服不了双方的差异啊。那文婉他们是怎么样的状况？其实徐若瑄跟她的先生李云峰啊，其实在2014年的时候，其实老实讲有一点点闪，对大家来讲有点闪，因为他们是在前一年在，因为他先生其实是一个大家可能比较记忆力比较模糊了，他是当时电影的一个应该是说出资的资方啦，然后呢，因为呢一部电影他们两个结识之后，一见如故，然后的因为那部电影叫做《72小时杀到你》嘛，刷丢力啊，结果真的就是促成了这个良缘，就隔年他们就结婚了。那李云峰比较特别的是，要先讲就是说他呢是离婚了。然后呢，有2个女儿啊，然后呢，徐若瑄呢就嫁进去，等于是直接当继母就对了。那这段婚姻其实当时大家并不看好，可是呢，徐若瑄只要有公开的场合，大家一定问她说啊，你们有问题不？然后这个婆媳有没有问题啊？当继母有没有问题？她当时其实对于她跟继女之间的，比方说如何相处，跟婆婆的相处，她其实说了很多相关的细节啦。然后呢，大家都觉得哇，好羡慕哦，她真的好通透，那至于细节我们有时间再讲。所以这个一路走来大家都觉得说不容易，因为先讲就是李云峰他是新加坡其实海业集团的一个主席，所以呢非常就是其实生意做得很好，然后呢其实就是大家这个俗称的豪门就对了，所以呢就嫁进了豪门去。可是在其实徐若瑄的这个婚姻历经了几次的一个风波啦，应该这样讲，危险。其实最大一个风波是嫁进去没多久之后，先生突然间爆出所谓破产的危机，而且欠债其实高达，有人讲60亿，有人说折合台币，有人讲55亿。然后那时候呢，其实大家就讲汇率了。对，汇率要看汇率，可是重点这个真的是2亿美金左右，对于我们一般人来讲，这个数字简直是天文数字，太庞大了。那时候大家就讲说，天哪，那徐若瑄该怎么办呢？然后呢，她当然就是面对了其实最大的一个冲击，就是嫁进去没多久，老公突然间宣布，就是说这个要扛债几十亿，我们刚刚讲了50亿这样子。好，可是呢，后来呢，其实大家呢就传了风风雨雨嘛，但是她也度过了，因为后来就是可能先生也透过政府的帮忙，各方面也度过了这次的危机。但是后来最大的危机就是在2021年，就是王力宏事件。就是当时呢，雷神之锤呢，其实虽然没有指名道姓，但是等于直接，等是也是影射直指他，好像呢跟王力宏有不正当的关系。那这个过程里面，大家都在看，其实他的先生的反应是什么？然后呢，3等4等，终于到真的是已经北风北了，他的先生透过律师发出了一个。这个所谓的公开的一个信函呐，其实大致的内容就是说，他相信他太太的为人，他相信他太太的清白，但是这个事件已经造成家人的极度的困扰。如果再乱讲，他要采取法律行动。为什么我要特别讲说啊，这个很自私啊？
我跟你讲，他非常强调造成家人的困扰。你知道家人包括什么？他的妈妈嘛，他两个女儿嘛，所以包括这个事件已经对于他们整个家承受了非常非常大的压力。好，那这个声明出来之后，大家觉得应该可以，这个应该是说偃兵息鼓了哈，不待机啊哈。可是呢，大家你知道媒体就是嗜血的，所以在徐若瑄他开演唱会的时候，所有人都引领期盼，有没有看到先生出现在这个观众席？第一个，先生没有出席，女儿她的继女两个继女也没有出席，再来连花篮都没有到。那时候大家就依稀就觉得有嗅出说是不是怪怪的。可是，在演唱会结束之后，徐若瑄专门在她的下榻的酒店拍了这个他先生送的花篮，是送到酒店去啊。反正这个就是后面有补了这个啦，但是大家都觉得说隐隐约约觉得不太对。但是呢，在这个月，就是前几天，其实呢就传出他已经他们签字离婚了哈。然后呢，大概内容呢，其实徐若瑄后来也证实啦。那第一件事情就是说，个性有点够性没哈嘛，对离的是讲长时间他们彼此之间有很大的差异，一直调到最后，但是真的没有办法，所以后来只好在很困难的情况之下，选择最适合的方式，两个人分手。好，那什么叫做差异？就是有人讲说，就是长期分居两地啦，一个在新加坡，一个在台湾，所以就是没有办法继续维持下去。我感觉吼，婚姻吼就是破坏力很大的，叫做风凉话。好，啊，你都嫁到遐好啊，你哪会再出来吃头咯？还敢嫁？这样对不对？哈，对，这个他们叫什么？海船运的富商啊，一负债就是五六十亿，我们这里有人负债六十亿，看都没看过，一亿都没看过。哎，我讲你呐，我都负债五六十亿，我跟你讲，你算中了，就来了，就来了。马上昏去。是风凉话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李静蕾那个文章啊，是，老实讲啦，你作为先生吼，外面那朋友来吃饭，对，跟你问讲。哇！你莫直接弄去，那你弄去也无弄去的。哎呦，那个你用那个龙，那跳起来就奇怪。对，那个龙就是你怎么直接奔去了？奔去了。你是你在那挑拨？我没干。你那弄听到这细微啦？因为我们而且那时候在隔离当中，你也是爱花钱的呢。隔离的话还没届满，大家记不记得？你怎么会迫不及待？你明知道这是违法的啊，你就冲去聚会，所以那一张合照等于也是自己自曝说，哎，我违法了，所以才被那个嘛罚钱。老实讲了，徐若瑄她有多次澄清，我绝对没有欲拒，对不起，我先生。对，这个就是说，她里面对婚姻很大的冲击，就是这个事情了。苦灵啊，您太太安内，你敢披露？你就说有你光金马太太，看大太太。前任的坏话比较好说啊现任啊这个我先讲一下啊，其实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你刚文婉讲说他发布那个声明很自私，他其实不自私，因为他藏了一句说对家人造成困扰，所以自私的话是说希望媒体不要再打扰我们哦，对，而他在讲对家人造成困扰的时候，就说我相信你，但是你给吼林北北送啊，所以他已经有这个不满的因素已经埋下了。你觉得家人是谁？对，就是妈妈、女儿啊，这个对啊，甚至包括家族的人都会觉得说，哎，他在外面的交往，对你这个老婆怎么这个样子？那这样，然后两个又长期分居，对不对？长期分居，你难免那个。那刚刚我讲，那最后一根致命的稻草就是直奔王力宏直奔他家这件事情嘛，那他虽然说好，他想了很久，他终于说我还是相信他的清白，因为你要男人自己把绿帽戴上是很难戴的，但是我也相信徐若瑄在那一次是清白的，不然他不会跟大家大合照，你能跟他掏来暗皮，你干嘛拍一张照片让大家看到？看到只是倒霉被罚钱而已。可是老公会不爽在哪里？不爽在说，你以前是不是有跟他怎么样？你觉得那个克服不了双方的差异，依你的观察是什么？对，黄医生刚刚讲的差异，当然第一个继，其实我们当个继母哈，当个继母其实就是很大的一个压力了。那第二个是经济上面的压力，你看经济上压力，其实你嫁入豪门，工作也不是，不是工作也不是，你出来工作，人家就认为你老公不行嘛，生意不好嘛，
一定是因为你一出来工作，人家说啊，你对，老公已经我热爱演艺事业，对对，你就要开始讲那些了。那老公其实也很难看，嗯，那人家就像朋友来说啊，你太太在对，我们有崇高的艺术理念。我们今天做生意的，如果今天出去没有钱，也要说有钱，对不对？也要开个宾士车去借钱，那人家说你太太走不出来上班呢，那就会怀疑你如何如何。事情就很多了，那我认为最后一根稻草的确还是你知道那个，对不起，我插个话，那种哦，就是你听不到的私底下的耳语，有时候就很难听。对，啊，有讲计干外好嘞，哎，一场2000嘛，你收干不腻啊？你知道吗？这种话，那个会到处传啊，因为那个蛮伤的。最后一个稻草还是一个，我认为除了这个差异以外，如果真的让我听到说雷神之锤讲这些话，我真的会觉得不 OK。但是我为什么不当下发作？因为就像苦林大哥讲的。我如果雷神之锤写出来，我就离婚，那我是不是绿帽子往身上戴吗？哎，我等个2-3年以后，这个风波过去了，不能自己跳进去，不能自己跳进去，我就说因为克服了很久，没有办法所以他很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我想说豪门嘛，豪门离婚，再怎么样也不用这种方式离婚，我觉得比较不 OK。这徐若瑄为了啊这个生小孩啊，说他打了300多针的安胎针啊，然后138天没有洗澡啊。哦，长期躺在床上导致肌无力啊，这有多痛苦？一个女生啊，40岁，好不容易怀上个儿子，那真的是天大的喜事。可是后来发现，就是说好像有40岁，其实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龄。然后呢，所以呢，她呢，为了要把这个孩子保住，她是不敢动的人，因为稍稍移动，感觉就是好像感觉要快掉了。所以刚刚有提到，她打了300多针的安胎针，打到屁股都找不到地方打了哦，好啊。都130几天、然后呢，被人家把屎把尿那种感觉，真的是生不如死。可是就为了这个儿子，咬着牙，然后呢，所以呢，长时间没动。住到尾啊，再卡成被顶起，你知影？顶起啊，顶起啊！我卡上哦，我干嘛讲我自己？小时候我们都知道，我很奇怪啊。小时候如果感冒要打针哦，我都怕打手臂，所以我都说打屁股。肉比较多。打屁股，你知道吗？打。你没有，你嘛无刚好累亏，啊，乱了亏也为哦，哎，几弯几弯呢？我屁股现在有1弯几弯，到现在还在，所以你就知道哦，碗是这样来的，不是啊，跟要揉关系啦，揉手背哦，揉扇，哎，按摩屁股，要转过来，哎，所以你就想说你看300多个针孔，那是什么概念？所以一定是哈，真的也怕纤维化。哎，医生在这边，所以他就说吃尽了苦头。那为了这个儿子，其实后来他有提到，他其实后来我们讲说，他不是放下了。你这辈子最长有几天没洗澡？其实我最长哦，顶多隔一天而已。一天，对，停水嘛。因为我也安胎过啊，所以。就是安胎的时间就没有办法洗澡啊，对，哦，他有138天哎，还好啦，在中国北方大部分都不洗澡的啦，最多是擦澡。问题是他在南方啊，他在新加坡，他有冷气，哎呀，我在跟我做兵的时候，那几天不洗澡，那真的是痛苦的不得了，因为我被关过禁闭，我知道，钻禁闭，哦，我想到呢，哦，那是受不了，如果又是夏天的话，他138天哎，我跟你讲啊，即便有冷气房，你也是受不了了，那弄起来，天天洗澡的人会受不了。虽然没睡眠啊，也不能讲说他要去刻意营造，应该讲说他很努力，就看到他。要帮自己打气啊！没有，应该讲说他很尽力要做一个，比方说好媳妇，还是好的继母。他有提到啊，你想哦，像他说他2个女儿哦，光是指甲还有耳朵，他帮他亲自剪指甲哦，然后帮他们掏耳朵，就是他过去他嘛。已经弄大汗啊，然后呢，睡在一起，我以为他你是残障，不是不是，我说睡在一起没有，就是因为凸显他们非常的亲密嘛，感情很好，你知道吗？我光是我女儿叫我跟她剪指甲，我们就可以吵架哦、喔。为什么？因为哦，哎，给我们搞了吧，你说哎，你要小心一点，所以那个要非常的注意跟专注。挖个耳朵，你觉得那么容易吗？那个角度都很重要。我的意思说，他竭尽所能嘛，包括生气的 g a 我老讲，他不是拼了老命，一定要给老公生一个儿子吗？然后呢，他有提到啊，为了这个儿子，他后来连他指甲都不敢留，怕去刮伤孩子，连最喜欢的长头发剪成短的，因为呢，那个头发怕有细菌，还敢伊拿来摸解，他也剪掉了。哎呀，对啊，就他其实很努力啊，看得出来。讲到财产，请教一下马律师，所以，假定她的老公那边很有钱，那所以徐若瑄已经离婚了，她未来对财产权的申请当然是没有，都没有办法宣告了，当然是没有。然后，但是这个小孩是因为唯一的男生嘛，也是有继承权，所以小孩是有了，因为他血缘，所以留在夫家那边，我相信
可能会得到的更多，因为通常我们这种分开来以后，就像黄医师一样，把孩子拿到这边，以后这两个小孩要继承爸爸的财产的几率跟分量都不多，就是他的先生徐若瑄，对，李云峰呀，哎，这倒有意思，请教马律师，那你觉得这个离婚谈多久了？我觉得应该谈很久，我觉得自从雷神之锤以后就开始在谈，应该是，应该是，只是说。不要因为让他这个雷神之锤到现在多久？三已经没有待两年多，两年了、那个时候就已经在可能在谈了，所以那个事情影响重大。我说过每个都重大，我刚刚已经提到了，如果是对方的那个另外一半跑来告诉我，而且他不是只有告诉我，他既然公开讲，那还得了？那个比国仔拍到，我就跟我华人世界炸锅，你跟我聊一聊，我说没有啦，那个是宣传做假的，假新闻，我还可以这样掰，不是是雷神跑来。公开这样讲，那个基本上你是闪不掉的，你不可能说是为了炒新闻吧？那个锤太厉害，对，因为你们怎么敢对夫妻吵架吵到我们家来，那就是有问题啊！这是非常非常，我觉得那个我没有办法接受。他的新闻之后，其实隔天李静蕾马上就 IG 长文的发文，看起来好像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就是那种。正向的文章，可是其实有点时间上很尴尬，而且它的结语或者是说重点，其实说失去其实有时候也是一种获得，那就是让我们想说，难道接下来徐若瑄要获得王力宏了吗？这样啊？不过我觉得如果徐若瑄真的是很清白，我觉得对他来讲实在是伤害很大哦。我是没办法，我是说这种功美清澈，所以他才会说消极的来源太真实了，太没办法，没办法。所以他不是想要，我认为他不是主动想要离婚的，因为如果真的主动想要离婚，像对，像我就会很开心的这样子。可是他是拍出一个在背着一个袋子，没有正面，在一个圣诞树的前面，告诉大家说我不开心，那你们开心吗？这样子的文章，其实他是在告诉大家说。其实是有一些心酸，然后不真的他想要离婚，可是也没办法了。有一位艺人叫做 Melody 呢，他2003年啊对 Vigo 啊来台湾发电哈。那么这个他也是歌手，也是演员。那到2006年呢，他嫁给了富商吴玉琪，那就慢慢淡出演艺圈了。后来啊，他复出上谈话性节目。做来宾，然后也主持谈话性节目，看起来家庭真的蛮美满的，可是却无预警的宣布离婚，让17年的婚姻画下了句点。很多人都很震惊啊，就是说那本来的狂后那边阿内哈，那我想请教文婉啊，这个他为什么会离婚呢？其实他这个应该讲说哈，当天他是选在大家其实心里最应该说比较混乱的时候，那时候刚好是李玟其实过世的消息爆炸整个演艺圈的时候，突然间他接踵而来，就是说他宣布他离开这个婚姻。那当时其实老实讲，我们还是觉得有一点点意外，虽然事后大家都说不意外啊，因为在很多的比方说。他主持的节目里面，他上了很多的节目的一些就是谈话的内容当中，甚至是之前哈有接受过一些专访等等等，回溯起来感觉好像并不意外，因为呢他在很多的一些这个点滴生活点滴当中哦，都在透露为人妻为人母的一个艰辛跟孤单哈。那其中其实他有提到一点，就当然他有发了一个所谓的就是应该说。官宣呐、就是一个在粉专上面一个声明，就是说宣布他离婚。我觉得这是很棒了，也不用大家猜，就是很正向的面对。然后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说他呢告诉大家说给他一点点空间处理。那也很显然的，他们是在很和平的状况底下，双方达成协议，就是说，让我们各自就是说还是孩子。很好的父母，我们都要负起照顾两个女儿的责任，但是我们就各自就是说展开各自的人生。其实这个是很多，也是我们常常讲，这也是很好的一个这个离婚夫妻的一个标杆。可是大家就开始回溯啊，Melody 这么漂亮，然后呢这么有sense， 就是很有自己主观意识，而且呢很有事业的一个女强人。然后但是呢她呢也常常讲，就是说其实女性常被要求说，就是说除了工作之外，她也希望面面俱到，把家庭做好。可是呢，
他觉得他已经做的就是已经尽所能了，可是呢，哎，到最后还是觉得说，经过多年的磨合，他跟这个他的先生还是没办法达到一个就是说 balance， 因为长久下来已经没失衡的一个状态，所以才协议离婚这样子。是，他说，哎，家里都没有人在乎他。对，哎，生第二胎啊，两个囡啊，阿个老公哦，他说老公从来就不甜言蜜语。他说第二胎之后，对，他说之前追求他的时候，比方飞泰国啊，飞美国啊，等于是爱相随，他在哪里他就出现在哪里。可是后来呢，其实结了婚之后，他觉得差非常多，就是变成呢，就是以前的那种谈恋爱的那种热情没有了，嗯，他变成好像都是他就是一个家庭主妇。他说举例来讲好了，我其实看到他接受这个有台节目访问时候讲到这一段，其实我也很有感。他说呢，因为他知道自己的先生跟小孩很喜欢吃水蜜桃，可是因为他呢平日呢有很多的事情要做，所以他通常就是选在周末或礼拜天，他呢会去采买食物。所以那天呢，他为了呢有一个周末，他为了呢要买先生喜欢小孩吃的那个水蜜桃，所以他一大早就去了，他买到一大盒，那水蜜桃看起来好漂亮哦，然后看起来好新鲜哦，所以呢他就小心翼翼的哦，还捧着那个水蜜桃，然后呢回家。可是你知道吗，他不只买水蜜桃啊，他要采买家里面所有那个礼拜可能要吃的一些食材，然后呢他就把比较重要的就是会坏掉的先冰好，然后那个水蜜桃就放在冰箱旁边，他觉得放个几个小时应该还好，因为冰箱很满这样子。那他呢说，那时候先生呢只是就是跟他讲了一句说，我不喜欢吃软的，然后呢也不喜欢吃太熟的，所以你该冰的东西要冰。可是他就那天他就很累，都东西都放好了之后他就去睡觉，然后呢到了半夜的时候他起来上厕所的时候，他突然想到说，哎，先生有交代要冰，可他就觉得说那放个几个小时应该没关系吧，因为冰箱真的很满，所以他呢就是睡眼惺忪还把那个水蜜桃还翻了一下，因为呢你都有一面朝那个底的话熟的会很快，他就还刻意的翻面的时候呢，然后呢才又去睡觉，然后隔天他就刻意选了几个比较熟的先吃，因为呢生的还可以，就是比较生的比较硬的可以放在后面，就先生一吃就跟他讲说，你看我就说我喜欢吃硬的，不喜欢吃太熟的，你看这个都太熟了啊，就像你要冰嘛。好了，他这时候就心里就有很多的，就是有很多 OS， 他觉得好奇怪哦，你明明知道要冰，你自己想吃硬的，那你为什么不会，你除了出一张嘴，你怎么不会自己把那个东西移开，然后呢去冰个几个你要吃的，为什么要等我来出这个手？所以呢后来呢他就瞬间啊，理智线爆炸，他就说好奇怪哦，那为什么没有人到底问我曾经问我一句说水蜜桃我喜欢吃生的熟的硬的还是软的，从来没有人知道我喜欢吃什么。所以那刻他就突然间觉得哇，他说，所以有时候他，我觉得他这句话很有意思，他说当家庭主妇当人家太太，有时候其实呢身心俱疲，不止心累，有时候累到心黑。其实心黑的这个形容，我觉得啦，我自己的解读是，人家讲嘛，为什么心会黑掉？死掉了嘛，心停止了才会黑掉嘛。所以做典型的妈妈啦，伊讲，无人知影我爱食什么，对，哦，系啊，咱知影囡仔爱食嫩的，我老公他喜欢吃脆的，对。没人知道，没人问过我爱吃什么，但是他又担心说那个水蜜桃如果有坏掉啊，对，没有人吃，他就把去专门去吃那个坏掉。对啊，对啊，你看，然后呢，吃着水蜜桃，眼泪就掉下来。我水蜜桃会讲嘛，掉眼泪的哦。我觉得他们的问题哈，应该在于，因为 Melody 其实你知道她很漂亮，那她是美国那个华富小姐第一名，那进到台湾的演艺圈，那她说她大学毕业进来演艺圈也才24岁，两年她就被人家买单了，她就闪电结婚，嫁给这个富商吴玉琪。
当时的媒体报道是说吴玉琪的身价有280亿啦，嗯，但后来当然有被讲说那个也包括他的姐夫啦，他的家族，哦，家族两百，对，家族啦，不是他个人，嗯，但是他是因为家人的介绍，嗯，所以就嫁给了这个大他15岁的，现在已经是前夫了，嗯，对，所以他自己也有讲嘛，就是他们在所有的部分理念呐，啊，哈，还有就是说教育啦，哈，还有这个整个家庭的核心，嗯，都完全就是已经不符啦，嗯嗯，就是我跟我先生已经没有办法有这些共识。那婚姻有时候不是靠爱情而已，嗯，有时候的确你对一个家庭大家有没有共识，嗯，教育的观念一不一样，对，这很重要，哦。所以他到最后已经是完全没有办法，就是在跟他老公变成是婚姻关系的关系继续生活，嗯，对，所以他。刚文文姐有讲到说嘛，就刚追求的时候，就是我去哪追到哪，爱相随，嗯。但是呢，后来就是结了婚，她说她生第二怀第二胎的时候，啊，老公要出门了嘛，哈，嗯，她起床才在刷牙而已，看到她老公要出门，嗯，刷完牙说：“哎，老公你人在哪？”老公已经出去了，哎，啊，没有讲啊，没有讲，没有跟她说出门总会讲一下吧。以前都还没生小孩，会一个拥抱一个亲亲嘛，哈，嗯，尤其她讲说她先生出门还不是正常。routine 的上班，他是要出差10天呢，都没有来给我一个怀孕的妇女一个爱的抱抱。出国吗？对，他要出国哦，所以他就他出国，太太不知道啊。他知道他要出国，只是他说没有打，就是没有打声招呼嘛。我起床在刷牙洗脸，然后你就把我当成老妈子晒在一旁，你就出门。所以其实他在不同的节目，他都有讲到。你看，从他结婚后，嗯，然后开始讲，然后怀孕讲，对，那他在就是我服务的电视台的节目里面也有讲，嗯，他说最心寒的一次是说，哎，一个女人如果你哈，哦，生老公的气回娘家啊，这个娘家还不是很近哦，是在美国，嗯，他都不来找你回家，那你要这个婚姻干嘛？这个真的很值得讨论，因为我觉得现在很多的夫妻啊，确实应该都处在这种状态。嗯，是我在2020年的时候啊，有一个机会可以上，刚好是 Melody 主持的一个节目。然后那个节目其实我们是在讨论说，哎，这个父母偏心的事情。那我就记得说，我就说，哎，有需要就是说，哎，一定要在意父母是不是的爱是能到什么时候吗？就是我认为爱是有阶段性的。然后我就举例了，我的意思，爱一阶段性就是说，你就过了那个阶段，小时候父母没有爱你就没有爱你啦。你下一个阶段你会有朋友的爱啊，你会有老公的爱啊，那你也可以爱人。然后我就举例说，那我自己觉得我也很好啊，就是我觉得我妈妈也有点偏心了，去那个节目就是这样子讲嘛，然后我就说最后其实跟大家报告，我连老公的爱都失去了，啊，我在那个节目就是这样讲的时候，大家知道 Melody 的外号是什么？是疯疯贵妇。贵妇的意思就是大家投射在她身上，觉得她是日子过得很好，非常好。那因为她本人，我的观察就是她真的是一个很棒很漂亮，身材很好，然后个性也很好的人。然后其实当我说那也没关系啊，其实我连老公的爱都失去的时候，其实如果我们跟其他的在婚姻生活中过得很好的女性的讲这样子的话的时候，是不太容易被同理的。就好像说我们今天坐在这个讲台上讲这个自己离婚的观念什么，其实下面会有一群酸民，就是说啊，那个失婚女啊，那个单亲女啊，其实贬义是会有很多，就说你实际上在不是说很容易跟人家讲离婚的事情，所以其实这也是 Melody 没有办法很就是说很直接的跟人家讲，因为他自己说他自己是分享王，什么都喜欢分享，可是你看离婚这件事情他明显的没有要分享。可是那个时候我一个很大的感觉就是说，我为什么会觉得他人太好，就是我从他的眼神里得到了那个同理的感觉。那这个是3年前的事情。其实一个婚姻很幸福的女人是很难同理别人为什么要离婚的。可是她那时候做到，那我们那时候以为说她做到的原因是因为她比较有内涵啊，她比较有涵养，她就是一个好的人。可是后来再仔细研究，因为她后来有几个专访，因为我自己也蛮喜欢她的，那你知道就是会有一些研究，比如说她上这个方念华小姐的专访，哦，就是说你真的听他谈他为什么是成为这么好的人，因为我们就想要知道女生为什么能成为这么好的人，你就去研究他嘛。他其实花了很长的时间在讲说他有一个很棒的奶奶。那他这个奶奶他的形容词就是
富家千金嫁给穷小子，因为他的爷爷是一个可能是空军军官，但是就是结婚三年之后这个飞机就掉下来，那个时代哦，然后你仔细看，所以很年轻就守寡了，很年轻就守寡，只有三年的婚姻生活，他的奶奶交给 Melody 怎样的婚姻观呢？他说这个你在男人面前就是要装傻，你什么都会，你什么都做了，男人要做什么？对。那基本上 Melody 她的环境，哦，你们都懂了呢。这个就是这个叫做在 Melody 眼中，或者是我们现在很多人眼中所谓的有智慧的老奶奶的话，可是你忘记那个时代性，就是而且 Melody 她所受到的是西方教育 UCLA 的高材生，她是很冲突的，好，那所以可是她就接受这个，而且你从她那个，你如果去听她讲她奶奶，你真的听了你都会觉得掉眼泪，然后你就会觉得你也想要听那个奶奶那样子的话，她是这样成长背景长大，可是你看她从小到大虽然是在西方的世界，她比较认同的其实是东方的传统的观念，那我为什么说就是说，所以这样子很可能会变成就是说，其实他在他国中啦、高中或者是大学的时候，其实他是不冲突的，跟他的荧幕形象不冲突的，因为他可能本身就是一个傻白甜。傻白甜在这里不是贬义的意思哦，因为我自己也很想要变傻白甜，可是都做不到，环境使然。好，然后如果你可以做傻白甜，然后照着他，傻白甜蛮幸福的，就是啊，然后就照着他这个奶奶所说的话，在男人面前就装傻，你怎么都会做的话，男人都做什么？这个放在嫁给一般的男人是用得上，而且是非常有用的，这个我完全认同。可是他嫁的是什么？是富二代。比如说刚刚 Vivi 所讲说他真的觉得受不了，要掉眼泪，然后这个早餐他马上就叫他的老公去弄早餐这个事情，可是你看 Melody 的专访，他说他刚结婚的时候他煮的菜，因为他是华富小姐出身，而且是女明星嘛，所以他的煮的菜其实就是健康清淡，其实白话文就是不会发胖的，就是不是水煮啦，就是烫，然后他老公就说哎，为什么我们都吃这么清淡的菜？那她表面上跟她说，就是为了你的健康好啊，因为她老公跟她结婚的时候应该已经42岁了吧？这样算起来已经是中年了，中年人注意健康太正确了吧？可是话虽然是这样讲，她下一步做的是什么？去做的是去上烹饪课。然后你再看那个媒体对她的这个专访的节目，要做一个很大的刊板。礼拜一、礼拜二、礼拜三、礼拜四、礼拜五、礼拜六，中间有一个很长的这个两个大的这个 column， 就是两栏是在介绍说他给家里准备了什么早餐跟晚餐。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其实他有他信奉的，因为他的那个圈子就是这样，他有他信奉的价值，他也想要这样。可是当他嫁给一个富二代的时候，她并没有办法去遵循她，我就装傻，老公你就去做，我就装傻，老公我就只会煮这样子的清淡的饮食，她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去配合，所以那个水蜜桃也是，那如果是我们就是睡着就睡着，水蜜桃你自己不会去冰吗？她也这样想，可是她就是会那个半夜起来上厕所的时候就想说过不去啦，那我就是要还是要再去弄一弄啦。对啊，那所以就变成是说，他奶奶教的是一回事，他信奉了，可是他这个是年轻傻白甜的时候接受到的观念，他到中年他发现一路婚姻17年走来其实是用不上的，那种沮丧、那种挫折，还有就是对那个人生会觉得很想要转变。